第一步。啊，这是第一步。加温，加温到1600以上，加热均匀，在那个焊接部位加热均匀了，加热到1000度以上。1000度以上。嗯。继续高温，继续高温。这个作用是什么呀？啊？这个作用。就加温，就加温。啊。这是为焊接做准备，你必须要。啊、哦，这个是个准备工作是吧？对。啊、哦。它这个焊条是气焊的，所以说你第一步必须要温度要达到温度，达到温度。然后说加热均匀了，这焊接部位你要加热均匀了。这个作业是第一步。咱们你让我讲一下，这回去，你要开车的话，你这回来我通知上哈。哎，通知咱那个管同志。那么1600吧。这个碗冲啊，你的碗冲先拿去，到家水它是一。往前推进，有力把挤压力上。我管冲是上下两个套筒呀，两个套筒300块，就要两副呀，它不是左右两副嘛。这个现在是做什么呢？就给它补一点。补一下。啊。那个地方它刚刚没焊过，就给它补一点。